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黑。今天的这个影片呢，是很多朋友都会遇到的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打呼。要怎样解决这个问题呢？我就问了一些朋友，他们就有介绍我去 Watson 买这个东西，然后粘下去，你的打呼就会消失。今天我就要做这一个实验，这个东西真的有没有这样厉害？是不是真的可以解决我打呼的问题？我会先粘一片在这边，如果还是一样打呼的话，我会粘2片，看有没有用。如果真的都没有用的话，我就看还有谁有方法能够解决打呼的这个问题，就在下面留言给我知道，然后我再来试一下。认识我的朋友都知道，我的打呼是很恐怖、很够力、很大声，真的很夸张的那种。所以呢，我就要做这个实验，看到底这个东西真的有没有这么的厉害。我们现在就 Let's go。现在已经是1点多了，我要睡了。我像粘了。我觉得我还是会打呼啊，在那边。哦，完全没有用。粘2个看，哎，粘3个啊。我粘3个，如果真的还是会，就是没有用的骗人的，浪费钱。就粘这个东西没有用了，不要粘了。啊！你没有粘的话会更大声。我再试一个没有粘的话。哎，不要拍吧。哎。如果今天你是第一次看我的影片的话，那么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留言，还有点赞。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。